近日，湖北的刘女士向恒泰质量关投诉平台反映，2022年5月，她在湖北省黄石市阳新县银燕家电商场为自己的新房购置了一台格力家用中央空调。刘女士说，2023年10月她才入住新房，然而2024年1月至今，空调3次烧毁外机主板，维修人员多次上门维修。最近一次是在2月8日，维修人员来到她家中，更换了空调外机主板和压缩机。刘女士表示，此次维修后，空调能够正常运转，但她认为这台空调外机像定时炸弹，质量没有保证，希望商家更换一台新的空调外机。但商家表示，商品已超过3包期限，无法更换。3月4日，湖北省黄石市阳新县银燕家电有限公司相关负责人回应称，一位消费者更换了新的压缩机，其称多次维修理解有误，从顾客申请保修到把问题解决，仅算产生了1次维修，整个过程没收取额外费用，顾客的换机的要求无法满足。3月6日，澎湃新闻致电珠海格力电器股份有限公司，售后专员表示，此事已达成一致，空调现在能够正常使用，且公司额外赠送用户1年延保。前客户的空调已经过了换机时间，对于用户的诉求，公司后续会与商家再联系。